的毛毛细雨啊，现在的话准备进港上船。今天我们打着雨伞去修空调，现在马上上船了。上了船就是这里，这台空调，给老铁们看一下港口周边的风景。老铁们觉得这个风景怎么样呢？17啊，全是17了。主家的话自己已经换过了电脑板，换完以后和原来症状是一模一样。开机的话外面没有任何反应啊，我们让主家的话再开机再确认一下。老铁们看看，现在已经报故障了，17大外壳全部拆下来了。主家说可能是环境潮湿导致的，他说让我用吹风机给他吹一下，看能不能把问题解决。我豆哥的话按主家的意思操作，主板显示面板全部用吹风机给你吹一遍，吹完以后等一下再次开机看故障还在不在，还是显示17故障依旧，380伏的电压是完全 OK 的，一点毛病没有。拆下显示面板，内机的显示面板电脑板已经拆下来了，这是外机是没有问题的，他自己还原。经过和主家的一番沟通，我们收费600块钱，主家也答应了，买板以后过来给他安装。